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入溪小满，雨水小赶。台湾是一个厚雨的所在，便若甲入溪甲小满这两个节气，拄好是台湾当着黄霜雨的季节，农作物拢着爱望这帮雨来帮助农友有一个好收成。这几年台湾因为靠旱，雨水较少，不三时就会听讲水库又搁欠水啊。亲像今年的春雨就无啥雨水，即摆就爱望看5月的黄霜雨就有够无。毋过咱着爱望雨水，毋通落过头，若无是会做大水，影响到民生的生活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